说到医生的制服，这就不得不提到黑死病了。黑死病也被称为鼠疫，在14世纪的黑死病横行欧洲的期间，医生们都身穿黑色斗篷，戴鸟嘴面具，并手持木棍。木棍是为了用来掀开病患的被单或衣物，而鸟嘴面具的设计是为了保护医生免受空气中瘟疫病原体的感染。鸟嘴的部分通常会填充香草、香料或粗浸泡过的海绵，医生们相信这些物质可以过滤空气，保护他们不吸入瘟疫的有毒空气或瘴气。其次，黑色斗篷不仅有助于保护医生的身体免受直接接触感染者的液体飞沫，还能让医生的形象看起来更加威严和可怕，从而在混乱的疫情中维持一定的秩序和控制。因为戴上这种面具的装扮很像乌鸦或死神，但是他们并非死神，而是瘟疫的对手，是站在黑死病前端搏斗数个世纪的一线人员。一直到了19世纪末和20世纪初，随着细菌